好，再来看第三个问题，金融资产转移的快处理。第一，满足终止确认条件的金融资产转移的快处理。这个内容我们前面都讲过了，不就卖了吗？既然卖的话，满足终止确认条件的话，借行所代记金融资产的科目，差额卖亏了卖赚了，要不然计入损益，要不然计入到留存收益，就这东西吗？和第一，金融资产整体转移的快处理。那么金融资产整体转移所形成损益，不就是公允减账面吗？公允减账面，公允因转移收到对价不公允吗？减账面，公允减账面加减什么？加减其他综合收益啊，对吧？但是呢，其他权益公益投资除外，从生到死不能进损益的除外啊。好，看例题。22年1月份，甲公司将持有乙公司发行的10年期的公司债券卖了，出售给丙了。经协商出售价格311万元，同时签订一个看涨期权合约，期权行权日为22年的12月31日，行权价格为400万元，期权的公允价为1万块钱。也就是说，咱们要赌的话，那么得有什么？得给钱啊，一方给钱，一方收钱啊。所以期权的行权日告诉你了，那么期权的公允价是1万块钱。那么假定该期权是属于深度的价外的期权，价外的期权啊。好，那么该债券21年1号发行，甲公司持有该债券时，将其分类为以公允价计量其变动计入其他综合收益的金融资产。那么面值也就是成本是300万，那么21年末的话，公允价310，编制分录。本例中，转出方将持有的看涨期权持有的看涨，这个看涨期权属深度的价外的期权。既然是深度价外的期权，那么意味着什么？那么意味着预计该期权在行权之前不大可能变成价内期权。换句话来讲，我们可以判断债券所有权上几乎所有的风险报酬转移了吗？转移了。既然转移了，就应当终止确认该债券了。但同时又签订了一个看涨期权合约。那么看涨期权合约签订了一个什么？又出现个新的资产，不是负债啊，这是一个新的一个资产。我收钱了嘛，对吗？所以应当按照期权在转让公允价1万块钱确认新的这个资产。甲公司出售这个账务处理和以前相比较没什么差别，就多了这么一个东西，多了一个衍生工具科目。所以借一行所实际收到金额，那么金额告诉我们多少？告诉我们是311，实际收到311就有了啊。代记其他债权投资，账面价值告诉我们310。那么出售是账面价值310，对吧？好，然后同时这又有一个多一个什么衍生工具，确认上新的资产，借行算311，那么这个1万在这儿呢，差额卖亏了卖赚了走投收益，这第一个问题。那么第二个问题就要注意了啊。那么也就是说账面价值在这是多少？是310，面值是300，中间差多少钱？差了10万。这10万什么？原来计入哪了？计入到其他综合收益了。所以这个其他综合收益应该要转到投资收益中去。所以借记其他综合收益，代记投资收益，那么10万应该就可以了。难就难在衍生工具这个了解啊。高频提问，衍生工具到底属于什么类科目？前面讲过了。衍生工具科目属于共同类的，也叫双重性质的，它既可以核算金融资产，又可以核算金融负债。本题中甲公司有权利按照固定价格购买资产，所以体现到是衍生工具的借方，我们有权购买，是一个资产类科目啊，所以是借资产，不是贷负债啊。第二，金融资产部分转移的处理。那么且转移了金融资产的一部分，且被转移的部分也满足了终止确认条件了，应当将转移前的账面价值那么注意转移前金融资产整体的账面价值在终止确认和继续确认部分之间来干什么？分摊，
按什么标准分摊？一般按公允价比例分配。所以你不是部分转移了吗？那么账面价值转移的部分和没有转移部分你要拆分开呀，对吧？好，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继续确认被转移的金融资产。那么如果企业保留了被转移金融资产所有权几乎所有的风险报酬，表明企业所转移的金融资产不满足终止确认条件，那么就不能将其从资产负债表中转出。此时怎么办呢？此时且应当继续确认所转移金融资产的整体。因资产转移而收到对价，应当在收到时确认一项金融负债。需要注意的是，该金融负债与被转移金融资产应当分别确认、分别计量，这俩别给我抵消，一个资产一个负债我抵掉了，不行的，这个不能抵掉。在后续期间，应当继续确认该金融资产产生资产吗？不就利息收入吗？利得呀，以及金融负债什么费用啊、损失啊。下面我们来看到例题，这个例题呢是我新增的例题。那么为什么这个例题呢是准则讲解中例题？所以来看一下这题了解啊。23年4月1号，甲企业（括号）我们前面讲都是非金融企业，这道题我没办法，没有别的例题了，只能列为金融企业的啊。所以金融企业的将其持有的一笔国债出售给了丙公司，售价告诉我们2万万元。甲公司和丙公司签订一项回购协议，3个月后由甲公司将该笔国债再购回，回购价明确告诉我们是固定的价格，是20175，这是2万，这是20175。好，23年7月1号，甲公司呢把该笔国债又购回来了，不考虑其他因素，来吧。好，我们来看分录啊。那么甲公司第一要判断是否要终止确认，由于出售属于附回购协议的金融资产的出售，那么到期后甲公司按照固定的价格将该笔国债要购回了，对吧？那么既然固定的价格，说白了就是什么？那么一个是本金加上一个利息，不就完事了吗？不就个利息的吗？所以这个内容我要这么说的话，按照当日的公允价回购，这种情况下我们叫终止确认，这道题不能终止确认。所以甲公司保留了该笔国债几乎所有的风险报酬，就不能终止确认。那么该笔国债应按转移之前计量方法继续进行后续计量，该干嘛干嘛。所以出售时借银行存款2万，代记一个金融负债类科目。那么由于这是金融业企业，所以带的是专门为金融企业设置的科目，叫卖出回购金融资产款2万。这是一个，所以这道题售价2万告诉我们了，直接按收到金额，回购价20175。那么接着看23年6月30号，甲公司根据未来回购价款计算卖出回购金融资产的实际利率。所以这块实际率看到吗？实际率法注意啊，实际率法啊。所以这个明确告诉我们实际利率法计算确认相关利息费用。那么假定已知实际是 3.5%， 这个 3.5 已知的啊，你别再琢磨已知的啊，怎么算出来你别管它了，反正已知的。既然已知的话，那么来看吧，售价是2万乘以 3.5% 乘以12分之3个月，为什么3个月？4月1号4月1号，所以算出175。借别走财务费用啊，财务费用是非金融企业啊，金融企业走利息支出代记卖出回购金融资产款是175。这么175，刚才的回购价不就是我们刚讲了20175，这回购价不也20175，正好就是175。好，然后呢23年7月号回购的时候，在借记卖出回购金融资产款，代银行存款，把钱还给人家，还本加上利息不就完了吗？那么该笔国债与该笔卖出回购金融资产款在资产负债表当中不应抵消啊。该笔国债确认的收益与该笔卖出回购金融资产的款产生的利息支出在利润表中也不能相互抵消，各走各的账就可以了。好，这是题里的一个问题啊。
好，第三，继续摄入，麻烦了，考过吗？考过。继摄入被转移金融资产快速处理。那么如果企业既没有转移，也没有保留金融资产所有权几乎所有的风险报酬，但是要注意啊，保留了金融资产的控制的，应当按照继摄入被转移金融资产的程度，那么继续确认被转移金融资产，并确认相关的负债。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啊，得卖一部分，保留一部分，对吧？卖的部分终止确认。那么没有转移的部分要继续确认一个叫做继续摄入资产和继续摄入负债。所以企业所确认的被转移的金融资产和相关的负债，应当反映所保留权利和承担的义务。那么企业应当对继续摄入被转移的金融资产所形成的有关的资产确认相关收益，那个负债呢，那个费用相关的费用要确认。一、继续摄入负债的计量与被转移金融资产计量的基础要保持一致啊。那么来看一下情形一，那么被转移金融资产是摊余成本计量的，是以摊余成本计量的，那么等于企业保留权利和义务的摊余成本，那么该负债不得指定为以公允价计量，其变动即有当期损益。人家告诉你摊余成本就得按摊余成本计量。所以被转移的金融资产是以摊余成本计量的，那么等于所保留的权利和义务也得以摊余成本计量，你不能给我分为别的。再来看被转移的金融资产是以公允价值计量的，那么等于企业所保留的权利和义务，那么相对于独立的基础的计量还是公允价值，所以这里要保持什么？一致，看见了吗？要保持一致，原来什么还是什么。所以原来被转移的是摊余成本的，那么这块也摊余成本。那么原来被转移的金融资产是公允价，那么这块也是公允。第二，企业通过对被转移金融资产提供担保方式继续摄入了。那么这块形式很多，我们只讲一个担保啊，只讲个担保。那来吧，那么继续摄入资产等于什么？继续摄入资产等于所转移金融资产的账面价值加上担保金额，二者当中的较低者。我背的公式啊，这个要想考这个内容就得背的公式。所以继续摄入资产是所转移金融资产账面和担保金额二者当中较低。那么这里担保金额是指企业所收到对价中将可能被要求偿还的最高的金额，那么就担保金额。这第一个。第二个，继续摄入负债。继续摄入负债是两个之和，一个担保金额加上担保合同的公允价，担保合同公允价是一致的啊。那么担保合同的公允价就是指担保而收取的费用，收多少钱？我给你担保得给我钱呀，对不对？第三，企业通过对被转移金融资产提供担保方式继续摄入的账务处理，通常是我们只讲一般企业的，银行业不讲，借银行存款、代记应收账款、差额卖亏了卖赚，通常在借方投入收益。终止确认部分该终止确认终止确认。好，那么剩下的部分呢？那么继续确认，所以还有一部分借银行存款，借银行存款金额担保合同的公允价，也就是那费用。同时要代记继续摄入负债，借记继续摄入资产，所以有一个资产一个负债。资产呢是金融资产的账面价值和担保金额二者那个较低者，还记得吗？负债是二者合计，担保金额加上担保合同公允价之和，所以是两笔分录。我拆开写了，你可以合并在一起。下面看一道综合题。甲公司是一家主要从事不动产和股权投资的公司，资料如下。18年2月份，甲公司与丙银行签订了一个应收账款转让合同，将8000万的应收账款转移给银行了，转让价格是7500万。双方约定，甲公司为转让的应收账款未来坏账提供一个担保，提供担保金额告诉我们是2000万元，实际坏账损失超过担保金额的部分，那么对方承担保，丙银行承担保。未经甲公司同意，丙银行不能将这个应收款项转移给其他方未来期间，
如果甲公司收到转让应收账款的款项啊，那么需立即支付给对方。甲公司提供担保，在该日公允价是300万元，300万元。好，当日甲公司收到丙银行支付的应收款项转让款呢，就是这7500万，7500万。好，第一，判断甲公司是否终止确认应收账款，说明理由备份录。来吧。首先，甲公司不应当终止确认所转移的应收账款，不应当。理由，由于甲公司既没有转移，也没有保留该笔应收账款所有权几乎所有的风险报酬，并且未经甲公司同意，丙银行不能把应收账款卖给别人，只能还得回到我这儿。所以，丙银行不具备出售该笔款项的实际能力，导致甲公司保留了该笔款项的控制权，所以按照基于摄入原则处理基于摄入原则处理。但是前面大前提不应当终止确认所转移的应收款项啊。好，翻录看好了，老师你们不能转移，干嘛带应收？我说过了，这种情况一方面把这个内容它终止确认，同时产生新的资产、新的负债，产生新的资产、新的负债了啊。所以来看一下借银行损，我写一笔了。借银行损款，借银行损款是2个金额，总的金额是7500。这个7500当中，其中7200万是相当于出售的应收账款，还有担保，那个担保提供担保在该日的公允价300，收费的金额300，收费金额300，所以收的2笔钱合在一起7500。好，待应收账款账面余额冲掉，得冲啊。老师，你这块不说了吗？你前面说什么？说这么一句话吗？你不说这么一句话，不应当终止确认所转让的应收账款。那么这涉及到继续摄入问题啊，所以在这先冲掉啊。然后呢，再接着看，借记继续摄入资产就是担保金额，担保金额是2000万，不是收费金额，担保金额2000万，这个2000万，那么作为继续摄入资产。二者这个二者金额当中这个二者金额，我们往前看一下刚才那一句话，还得往前看一下刚才一句话啊。我们刚才讲这么一句话，这一句话我还得让你看一下还得看一下这一句话。继摄入资产是担保的这个金额，还有金融资产的账面价值，金融资产账面价值，二者孰低金额，金融资产账面价值和担保金额二者孰低的金额。哪个低？那么当然担保的金额低，这一看担保金额低嘛，对吧？所以这道题担保的金额不就是就是我们这里所讲的2000万吗？不2000万吗？所以回来所以担保提供那个金额2000万好，然后再接着这有了再接着看贷记继续摄入负债，负债金额一个担保金额，还有一个收取的费用收取的费用300，这300在这儿也有一个也有一个300。所以这块有一个担保的金额，还有个担保费用是2300差额卖亏了卖赚了，挤到投资收益800，挤到这儿就可以了这是我们注会考过的一个题目。那么这道严格说当年考完后叫黑马每年考试都会出现黑马，但是这个内容严格说当时并不是黑马有人说是黑马，我认为不是黑马，因为在这个之前很早以前就考过继续摄入。当时考题是差错更正，你查历年考题吧，这是第二次考了。这个内容这个内容你学习的时候，你先慢慢的了解这个内容，就把这个题搞懂就可以了。其他题我认为考的概率不是很大的好，到了为止，金融资产转移讲完了涉及的23号准则，一个原则，那么一个就是分析所转移金融资产风险报酬转移情况。那么再一个处理，这3个内容都要好看一看。那么从考试角度来讲，题目不多，但一旦考了，那么可能就会出现黑马，也可能会出现你不会。所以每个内容都要掌握每个内容都要掌握好，到了为止，金融资产转移我们就讲到这儿。下面看下一个考点。好，下面我们来看套期会计1颗星。套期会计这个准则呢，应该是说在我们所有的准则当中呢，对广大考生而言认为最难的。难是什么原因呢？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在实务中运用很少
那么一般企业呢很少用。比如说原来国资委系统的一些企业，那么国资委当时有一个套期保值，那么用过一段时间。那么现在用吗？我曾经问过一些国有企业，他们没有特别做出说明。那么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那么这个准则本身来讲涉及到一些相关的知识特别多，而这些相关知识那么大家可能都没有接触过，比如说金融工具中的其他一些相关的概念，那么实务当中特别是一些期货一些内容大家可能没有接触过，所以觉得特别难。第三个还有一个原因呢，就是大家会反感它，越反感就越不想学。所以我在这说一下这部分内容啊。第一个，考试角度来讲，目前可以考小题，目前考的小题，那么大题可以考吗？一般来讲概率并不是很大，但是并不排除它出大题，因为每年考试都可能会出现黑马，所以大家现在你先别放弃，能学多少学多少啊。好，那我的讲义应该写的最精炼了已经啊。好，第一个套期概念。那么企业在经营活动中会面临各类的风险，涉及到外汇风险、利率风险、价格风险、信用风险等等。那么对于此类风险敞口这个风险敞口，那么企业可能会选择通过利用金融工具产生的一个反向的风险敞口，也就是通常所讲的开展套期业务来进行风险管理活动。所以套期会计的目的是什么，或目标是干什么呢？不是为了盈利，它是在财务报告中反映企业采用金融工具管理因特定风险引起的风险敞口的一种什么风险管理活动。所以它是为了规避风险并不是说我们要赚多少钱算盈利多少，不是这个目的，真正目的是为了什么？规避风险。好，现在来看什么是套期。所以套期是指企业为管理外汇风险、利率风险、价格风险、信用风险等特定风险引起的这个风险的敞口，那么指定金融工具为套期工具所以要指定以使套期工具的公允价值或者现金流量的变动预期抵消被套期项目的全部或部分公允价值或者现金流量变动的一个风险管理的活动。所以在这里头，首先第一个要指定套期工具，以什么作为套期工具，对吧？这是一个那么这里头呢，我们规避的内容规避那风险是风险，对吧？那么关键我抵消被套项目的风险，这个风险当然100%的我要抵消掉最好，但实务中是做不到的。那么只要能抵消一部分都是可以的。我们讲课再说100%抵消都是可以的，理论上讲都可以，但实务中也可以是部分抵消都可以。那么这是我们所讲的套期套期实际真正的目的就是为了规避风险，就是规避风险不是为了说算赚多少钱，不是。好，有一些术语在这我得介绍介绍了解释了解即可。什么是外汇风险？外汇风险，比如说我们用最简单的例子，出口销售我确认了80万的美元的应收账款，3个月后才收钱，但3个月后涉及到什么汇率变动？汇率变动会产生外汇风险吗？当然了，如果美元贬值了，那么且收到的美元兑换人民币金额不就少了吗？对吧？你美元贬值了吗？所以你收取的人民币的金额就少了，这不就是外汇风险？那当然收高更好了，我规避的风险你别忘了第二个，利率风险，比如说企业向银行借款借了800万元，固定利率是 9%， 那么市场利率变动就会产生利率风险。如果市场利率下跌了，那么这种情况下我还得按合同利率 9% 我来支付，那么企业不就多付了吗？不就付出利息就多了吗？这不就是利率风险吗？很简单吧。第三，价格风险，比如说企业预计6个月后
要购买材料，那么存货的市场价格就可能会发生变动，那么产生了价格风险。如果以后存货市场价格上升了，我付出成本多，给钱给多，这不现金流量的问题吗？那么这是价格风险。再来信用风险，比如说我银行贷给客户1000万，期限3年，如果3年到期，客户无法归还，对银行来讲，那么就是信用风险，钱收不回来了吗？钱收回来了，对吧？但是需要说明的是，信用风险啊是无法通过套期来消除的。所以准则规定，只有信用风险不占主导地位情况下，也就是说所占风险当中啊，所占的比重不大，不占主要地位的时候，可使用套期会计。好，这就是这几个概念。第五，风险敞口又是什么？风险敞口是指未加保护的风险。比如说，甲公司有一台汽车，价值100万，那么假定我投保了汽车自燃险80万。好了，这80万的风险我锁定了。那么如果以后真的自燃了，保险公司顶多就赔我80万，那20万它赔不了，那20万没有锁定的话，就叫做风险敞口敞在那儿了。所以这20万就是通常所讲的风险敞口。好，这是一个概念啊。好，接着看，那么企业运用商品期货进行套期的时候，其套期策略通常是买入卖出一定是以现货市场数量是一样的，比如100手等等，但交易方向一定是相反的期货合同。那么以期在未来某一时间通过期货合同的公允价值变动来补偿现货市场价格变动所带来的价格风险。所以期货套期往往就是现货和期货市场交易方向一定是相反的。好，再来看，那么交易方向相反是指未来交易时现货和期货的交易方向相反。那么如果现在没有商品，如果现在且没有商品未来想购买这个现货，担心价格上涨，那怎么办呢？那么我现在先干什么？我先买入期货我现在先不买现货，我先买入期货，我先锁定买价。未来我在购买现货的时候，我再卖出这个期货来平仓，那么就是可以抵消未来商品价格上涨的风险，这就可以了吗？同理，反着讲如果企业现在已有商品，但未来需要卖，但担心价格下跌，那怎么办？我现在采用的是卖出期货，那么锁定卖价，未来卖出现货的时候，同时买入期货平仓，那么来抵消未来风险价格下跌的风险，这都是可以的。再比如说，那么且为了规避外汇风险，和金融机构签订外币期权合同，对现存数额较大的美元的敞口进行外汇风险套期，可以吗？可以的。那么就是为了规避这个美元汇率变动所带来的外汇风险。好，看到案例，23年1月1号，甲公司与某客户签合同，于当年7月1号向其销售1000吨阴极铜一个铜好，这是什么时候？23年1月1号，那么签订的在当年半年后7月号向其销售1000吨铜，合同价格是 2.65 每吨。甲公司预计在国内市场上采购这个铜要在国内上采购这1000吨，因为合同约定1000吨嘛，对吧？采购1000吨。合同签订时，这个阴极铜现货市场是 2.2 然后呢，我本年7月1号我卖它多少？卖它 2.65，所以这俩一减2.65，那么这是多少？是 2.2，所以这个差多少？差的是 0.45。所以
甲公司预期可以获得利润，那么是每吨 0.45。甲公司根据国际国内市场行情分析，那么这个铜的市场价格会上升啊，现在是 2.2， 但由于远期销售合同即半年后销售，且目前没有资金计划，没钱买，那么决定7月1号这一天才买，因为7月1号这天我卖，我这天买，马上再卖，对吧？这种情况怎么办？所以为了规避该预期销售中与铜的价格有关的现金流量变动即价格上涨，价格上涨了，那我给钱给多，给钱给多，现金流量多，对吧？那么1月1号，与某金融机构签订一项铜商品期货合同，阴基铜，且将其指定对该预期商品销售套期工具。好，以 2.25 的价格买入100手期货，这期货一看到手期货啊，每手10吨啊，那么共计呢这块正好就是100手，那么每手是10吨啊，那么就1000吨了。7月份到期的阴基铜期货合同，那么商品期货合同的结算日和预期商品销售日都是7月1号。好，到了23年7月1号，现货市场阴基铜价格已经上涨到 2.3 了，上涨到 2.3 了。同时期货价格也上涨到 2.35 了。此时甲公司按照现货的价格购入1000吨，然后呢又把它给卖了，然后结算了商品期货合同，就这么一件事儿，对吧？现在我们先来看一下啊，从现货市场看，再从期货市场看，我们看看这个风险我们在这锁没锁住。先看1月1号啊，资料在下面啊。1月1号，那么购买价格1月1号当时的购买价格多少？那么是 2.2， 对吧？ 2.2， 那么这是现货市场是 2.2 啊。那么7月1号我们这竖着看啊，那么7月1号，那么以 2.3 的价格购入的是1000吨阴基铜，是 2.3 的价格，2.3 的价格。好，那么这是一个啊，那我现在啊要在7月1号，因为7月1号这一天我们要平仓的嘛。好，那么再往下接着走，那么7月1号这一天我购入现货比1月1号这一天多付多少？ 2.2 2.3 多付了 0.1， 所以采购成本增加了，那么是多少？100万元， 0.1 万乘1000吨，采购成本增加100万元，对吧？好，再看期货市场。期货市场上，那么接着看啊，期货市场上当时的期货期货的话，我们是多少？ 2.25， 所以 2.25 的价格买入了100手，所以这是 2.25。 好，买入100手，每吨啊，这个购买的这个期货一看到手啊，每手就10吨了啊。7月到期的阴基铜合同。好，到了7月1号啊，到了7月，期货市场上涨了 2.35。 好，这是 2.25， 这是 2.35， 看好了。那么这时候平仓以后，期货市场盈利了 0.1， 这边亏损相当多支付 0.1， 这边盈利 0.1， 共计盈利100万元。所以将期货市场盈利100万弥补了现货市场亏损100万，抵消了价格上涨风险，锁定了盈利。这就是我们所讲套期它的雏形，这个套期体验，对吧？所以你在这现货市场、期货市场在这能看出来，就是一个锁定风险的一个。好，这第一个问题。第二，套期的分类，这是重点。套期分类，你起码知道3个分类啊。那么在套期会计当中，套期可以分为3大类：第一，公允价值套期；第二，现金流量套期；第三个，境外经营净投资套期。3个内容，重点掌握前2个，重点掌握前2个。我们先讲第一个，公允价值套期。所以公允价值套期是指对已确认资产负债，注意已确认的资产负债，还有尚未确认的确定承诺，尚未确认的确定承诺，或上述项目组成的公允价值的变动
风险敞口进行套期。注意，它是公允价值变动，公允价值变动就价格涨了、价格跌的问题了，对吧？那么该公允价值的变动是来自于特定风险，且将影响企业的损益，或者是其他综合收益。你价格涨了、跌了，是不是影响损益啊？要不要影响其他综合收益？但这个影响其他综合收益仅限于从生到死不能计损益的那一类人，所以仅限于什么？以公允价计量起其变动计入其他综合收益的什么呢？非交易性的权益工具投资的公允价值变动风险敞口进行套期。那么如果是债券，那债券最后的其他综合收益又转到损益中了，所以这个跟没有关系了。所以这个内容如果影响其他综合收益，仅指这个内容。好，解释什么是已确认资产负债。很简单，进表了，是指已在资产负债表中确认资产负债了，所以这叫已确认的入表了。尚未确认的是指尚未在资产负债表中确认的，这叫什么？尚未确认。什么是确定承诺？所以确定承诺是指在未来某个特定日期或期间，以约定好的价格交换特定数量资源，具有法律约束力的这个协议。所以尚未确认的确定承诺就好理解了，指什么？指已经签订远期合同，表明未来我需要购买或销售，但是现在还没买还没销售呢，但未来肯定要购买，因为签了协议了，但现在还没有入表，这叫做什么？尚未确认的叫确定承诺。好，那么公允价值套期的例子我们来看。第一个，某企业签订一项以固定利率换浮动利率的利率互换合约，简称收固定利率付浮动利率，对其承担的固定利率负债我们这讲的负债负债的利率风险引起的公允价值变动风险这个敞口我们要进行套期这个敞口要套期，我要给锁住它这一次。所以这个内容收固定付的是浮动，通过收固定付浮动，那么对固定利率负债的敞口这个风险我给锁住它。好，所以在这种情况，套期工具什么？套期工具是利用利率互换合同，是签订利率互换合同，这是工具。被套项目是固定利率的金融工具的利率风险引起的公允价值变动的风险敞口。如果市场利率发生变动了，那么利率变动了，金融工具的公允价值也会发生变动，对吧？你想利率变动了，是不是公允价值变动了？肯定变的，对吧？由于是按固定利率支付利息，所以不会产生现金流，所以这块不会产生现金流量变动所以你看公式，你们学财管的应该知道，公允价值那等于什么？净现金流量，也就是 NCF 除以分母上1加实际率 R， 对吧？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当实际率下降了，比如说 6% 到 5.8%， 利率下降了，别忘了负债负债情况公允价上升了，公允价上升了一定是什么？损失一定损失你还记得我们前面讲那个交易性金融负债还记得吗？交易性金融负债公允价上升的话是代际交易性金融负债，还记得前面吗？借什么？公允价变成损失，是不是损失吗？对吧？所以负债公允价值上升了，一定对负债来讲就是损失。解释：利率互换是指两笔货币相同的债务额相同的，有本金相同期限相同的资金，那么作为固定利率浮动利率的调换我们要互相换的目的那么就是换的目的就是赌嘛，那么就是为了规避风险。所以指交易双方以一定名义的本金为基础，将该本金产生的以一种利率计算的利息收入或利息支出这个零与对方的另外一种利率计算的这个利息收入或利息支出，那么进行交换。
交换只是不同特征的利息，没有实质本金的互换。所以利率互换可有多种形式，常见的利率互换是固定与浮动之间的交换，固定和浮动利率交换啊。好，下面我们来看案例。甲公司22年1月号发行公司债券负债3年期的面值1万万元，固定利率是 6%， 每年末付息。同日，甲公司和银行签订利率互换合约，本金1个亿，3年期限，即银行为甲公司支付固定的利息，我要支付利息，然后我收什么？我收什么？他收的浮动的还收固定的？收固定的收固定的。所以从银行角度来，银行为甲公司支付的是固定的利息收固定。那么甲公司支付给银行呢是浮动利息，付浮动，收固定，付浮动，每年付息一次，不考虑合约的公允价值好，那么现在来看一下22年1月号22年1月号，那么浮动利率是 6%。好，到了22年末的时候，利率变了利率变了，假定市场利率是 5.8%， 假定市场利率是以浮动利率是 5.8%， 对吧？在这种情况下就要看好了在这种情况收固定付浮动，那么好了，那么在这种情况下那么是本金是1万乘以 6% 是600，收的是固定的收固定的。好，那么这是一个付浮动的，浮动多少？浮动是 5.8%， 所以1万乘 5.8% 是580，二者之间的差额是正20，所以利率互换利得，那么对我们来讲呢是正20。好，那么向投资者呢多付利息呢就是损失了。我不债务人，我发行债我得给对吧？那么在这种情况下，我多给多少？我多给的是20万，所以一个正20万，一个负20万，在这是不是把这个预期风险给它抵消掉了？抵消掉了。这就是我们所讲的浮动所以甲公司支付给银行是浮动的甲公司支付给银行浮动的浮动利率支付的浮动的，那么收取的是固定的，我们收的是固定的，对吧？给银行不利率互换吗？所以收固定付浮动，我收的固定的是600，那么给的是580，那么这个差额有20，对吧？那么然后我再向投资者支付的时候，我多支付了一个20万，多支付，因为我们签订合同本身来讲是固定利率合同，我就得支付所以在这种情况下，这个风险套期以后，把这个损失这个风险操控给锁住了，我给套住了，这是一种情况那么这个利率这个专业术语自己看一下就可以了好，第二个还有一个例子某石油公司签订一项6个月后以固定的价格购买原油合同，固定价格，这叫什么？尚未确认的确定承诺。为了规避原油的价格风险，该公司签订一项商品原油期货合约，对该确定的承诺的价格风险引起的公允价值变动风险敞口进行套期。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套期工具就是期货合同，被套项目是价格风险引起的公允价值变动风险敞口。如果原油6个月后价格下降了，低于固定价格，那么对我来讲，我不就损失？我多给钱了吗？不多给钱了吗？对吧？那么对我来是不是损失？是损失。所以6个月后以固定价格要购买的话，那我要套什么？我就要套对公允价值的变动，所以价格跌了，价格跌的话，那么低于原来的固定价格，对我来讲不就会发生损失吗？是吧？第三，某企业购入一项期权合同，对持有的
选择以公允价值计量契机变动计入其他综合收益的非交易性的权益工具投资的证券价格风险引起的公允价值变动敞口经套期。所以套期工具还是期权合同。这个期权合同说白了是企业购买的期权啊，所以是看跌期权。被套项目呢是证券价格风险引起的公允价值变动风险敞口。如果价格下跌了，那么就会发生什么损失啊？是吧？这肯定的，公允价值变动就损失了吗？这个损失它计入其他综合收益，我要套住它，我要锁住它，这个意思。好，到此为止，第一个公允价值套期我们说完了。好，再来看第二个现金流量套期。现金流量套期是指现金流量变动风险敞口经套期，是现金流量变动多给钱少给钱了这个意思啊。风险敞口经套期，该现金流量变动源于什么？已确认的资产负债和刚才的公允价值变动一样，极可能发生的预期的交易，这个刚才没有。公允价值套期没有这个极可能发生的预期交易，这个是前面没有的啊。那么或者与上述项目组成部分有关的特定风险，且将来影响企业的损益啊，影响损益这块就影响损益了啊，没有那个其他综合收益的问题了啊，这块没写啊。那么首先解释一下，签了合同的我们知道叫做什么？确定承诺。没有签订合同叫预期交易。极可能这个概念我们在收入准则中会用到，在这儿也用到极可能。所以极可能就是远大于很可能，但没有达到基本确定叫极可能。好，看一道多项选择题，下列各项中能够作为公允价值套期的被套期项目，被套期项目已确认的负债可以吗？可以。尚未确认的确定承诺也可以。极可能，一看到极可能就应该知道，极可能这个东西我们刚才说了吧，极可能是现金流量套期啊，现金流量套期啊，已确认的资产组成部分可以。所以答案除了 C 以外 A、B、D。所以公允价值套期是指已确认的资产负债，这一个尚未确认的确定承诺或者是组成项目都可以，公允价值变动套期。而极可能的是指的现金流量套期。好，下面是现金流量套期例子。那么第一个，企业签订的以浮动利率换固定的利率互换合约，叫收浮动付固定，对其承担的浮动利率还是债务，我没有说资产，就用债务啊。那么的利率风险引起的现金流量变动敞口经套期，是现金流量套期。好，那么第一个，首先说套期工具谁？套期工具还是利率互换合同。被套期项目是浮动利率的债务的利率风险引起的现金流量变动的风险敞口。浮动率本身就相当于市场利率，对吧？浮动率就是市场利率。对负债而言，负债的公允价值是没有影响，负债的公允价值有影响没有影响。但如果市场利率上升了，你琢磨利率上升了，我每期支付利息的现金流量是不是增加了啊？那么负债的公允价值是没有影响的，对吧？但是利率上升了，每期支付的这利息是不是就多呀？不，债务对我来讲不多给钱了吗？这个意思吧？好，所以公允价值还是这公式啊，就是净现金流量除以1加 R 的 S 方，对吧？那么比如说这一块6%上涨到6.4%，你琢磨，在这种情况下现金流量变了，分母也变了，分子分母都变了。既然分子分母都变了，所以公允价和账面价相等吗？相等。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不会引起公允价值，但是它账面价相等，但是现金流会变，好，看例题。甲公司22年1月1号发行了公司债券，3年期
面值1万，那么利率呢为在这个市场利率的基础之上加上一定的百分点，每年末付息，这是固定的。同日，甲公司和银行签订了一个利率互换合同，本金1万，期限3年，即银行为企业支付浮动的利息，收浮动，且支付固定的利率，付固定收浮动6%，每年付一次，不考虑合约的公允价值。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在这个题目当中，浮动利率最开始的是6，后来上升到 6.4 了，对吧？那么来看吧，收浮动收多少？那么就是本金1万乘 6.4% 是640，付固定是100乘 6%， 对吧？好，2年1月号浮动和固定是一样的那么是600。所以在这种情况下那么我看好了，收的是640，付的是600，那么最后我能盈利多少？盈利40，盈利40。那么向投资者多支付利息，多给了一个40。那么好了，因为我在这儿是什么？付的是固定收的是浮动嘛，所以这一块多给了一个40。那么通过这一块我套期，看见了吗？抵消掉这风险了吗？抵消掉了。所以利率互换，那么形成的合约产生利得正40。那么然后呢，向投资者多付的这个利息就损失了那么一正一负，抵掉了吗？抵掉了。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某橡胶制品公司签订一项远期合同，对3个月后预期极可能，看到预期是现金流量套期预期极可能发生，也就是没有签合同为预期交易的与购买橡胶相关的价格风险引起的现金流量变动风险敞口经套期。所以套期公计是远期合同，被套项目是价格风险引起的现金流量。价格你知道吗？价格变动了，多给钱少给钱的问题吗？价格上涨多给钱吗？对吗？价格风险引起的现金流量变动风险敞口，如果价格上涨了，采购成本是不是就要上升肯定就要上升。这是现金流量套期第三，某企业签订一项外汇远期合同，对固定的外币价格购买材料，又是这几个字儿，极可能发生的预期交易，没签合同的那么叫做预期交易的外汇风险引起的现金流量变动风险敞口经套期。所以套期工具是外汇远期合同，被套项目是外汇风险引起的现金流量变动风险敞口。如果以后期间外汇风险外汇怎么产生风险？是汇率上升，采购成本就会增加，汇率上升，当采购成本就要提高了，是吧？好，此外，企业对确定程度的外汇风险经套期的时候，你既可以采用现金流量套期，也可以采用公允价套期，都可以，这俩都可以说外汇这个比如说某航空公司签订一个6个月后以固定的外币金额10亿美元购买飞机的合同，这叫什么？尚未确认的确定承诺，你在这就可以。所以公允价套期呢，那么是套期工具是期货合同，被套项目是价格风险引起的公允价值变动风险敞口。如果6个月后价格下跌了，低于固定价格，那么我不就亏大了吗？不就亏了吗？就公允价套期吗？对吧？那么现金流量套期也可以为了规避外汇风险，签订一项远期的外汇远期合同，那么对该确定承诺的外汇风险引起的现金流量变动风险敞口经套期。所以套期工具是什么？是外汇远期合同，被套项目是外汇风险引起的现金流量变动风险敞口。如果以后外汇汇率上升了，那么对我来讲采购成本就增加了，那不现金流量套期吗？一样的这是2个了。第3个，境外经营净投资套期。境外净投资套期是指对境外经营净投资外汇风险敞口经套期。
那么境外经营净投资是指企业在境外经营净资产当中的权益的份额啊，实际是一个权益的份额啊。好，比如说甲公司对境外子公司、乙公司净投资是1600万啊，1600万啊，这1600万啊，这1600万，有人就问了，老师这什么东西？什么是净投资啊？境外净投资啊？这个内容我们已经接触过一次了，在哪接触还记得吗？在长期股权投资里讲过啊，长期股权投资那块讲的超额亏损还记得吗？超额亏损那讲过吗？哎，以后再讲外币业务的时候还会讲到这个内容。比如说咱俩什么关系？母子公司啊，假定你是境外经营啊，你不一定在国外啊，你是境外经营，你们缺钱了，我借给你们1600万。我借给你们1600万，没有固定的还款期限，你有钱就还，没钱就算了，没有清偿计划。这个就是我们通常所讲的构成对子公司净投资的长期权益项目。所以我借长期款，你们收了我钱了，借银行怎么贷长期款，以后合并报表还抵销啊，得一大堆事儿呢，咱不管它了啊。那么这个内容我们先来看如何规避外汇风险。对该公司与境外金融机构签订一项外汇远期合同，约定2年后到期，甲公司按照1美元等于7.1人民币的汇率出售该金融机构1600万7.1，并将其指定为该境外净投资外汇风险套期。由于对境外经营经套期了，那么使得收回境外经营净投资就规避什么汇率变动风险。如果以后我收回了，那么就会产生汇率变动，我就可以把这个风险给它规避掉，就这意思。好，下面总结吧，套期会计的模式总结吧。那么第一个，公允价值套期，公允价值套期竖着看啊，被套项目是公允价值变动风险敞口经套期。这一个吧，好，这公允价值啊，竖着看，特定风险将影响其损益，还影响什么其他综合收益？那包括已确认资产和负债，已确认的。好，那么再看那个现金流量套期呢，对被套项目的现金流量风险敞口经套期，是特定风险将影响其损益，差一个其他综合收益，包括已确认的资产和负债，这都共同点，看见了吗？境外经营净投资，那么这个内容是指的是外汇风险，是境外净投资本身净投资的外汇风险敞口经套期。那么这个是指企业在境外经营净投资中的权益的这部分份额，权益的部分。好，这个就是他们的会计模式啊。好，接着看还有什么东西啊？没完呢啊，没完。那么再接着看啊，那么这块公允价值套期还有什么？刚才这讲了什么？这是刚才讲了已确认的资产负债，这还有呢，尚未确认的确定承诺。尚未确认的确定承诺指已经签了远期合同，表明未来需要购买或销售资产，但现在还没买呢，还没销售呢，所以在报表中没有确认。所以这里的公允价值套期既包括已确认资产负债，还包括什么？尚未确认的确定承诺。那么这边呢，尚未确认的确定承诺也有。那么这个仅指外汇风险，它还多了一个什么呢？极可能，还多了极可能发生的预期交易。所以现金流量套期既包括已确认资产负债，这边已确认资产负债，这都一样的啊。那么这块内容有一个不同点啊，这边尚未确认的确定承诺，那么这块呢也是尚未确认的确定承诺，但这个仅指外汇啊。那么这块还有一个什么？极可能发生的预期交易，就没有签合同的为预期交易。好，那么这边呢？那么这边还有什么？那么企业对确定的承诺的外汇风险经套期的，可以将其作为现金流量套期，也可以作为公允价值套期，这俩都可以。好，到此为止。那么第二个问题我们讲完了。